同学们好，下面我们来学习按脉宽分类的一对脉象：红脉和细脉。首先，我们来学习红脉。红脉的脉象特征是指的脉体宽大而充实有力，乃盛去衰，状若波涛汹涌。红脉的脉象特点主要表现为脉搏显现的部位、形态和气势这3个方面。脉体宽大，搏动部位表浅，指下有力。由于脉管内的血流量增加且充实有力，来时具有浮大强的特点。脉来如波涛汹涌，充盛有力，即所谓的来盛；脉去如落下的波涛，叫来时势缓而力弱，即所谓的去衰。其实无论是来还是去，红脉的气势都很大，只是来比去时更有力，所以称为来盛去衰。我们用图来说明红脉的临床意义。正常的脉象，寸关尺3部皆有脉，而且宽度适中。红脉相比于正常的脉象，脉体更加宽大。我们可以考虑一下，宽大的脉管中主要的物质是什么呢？当然是气和血。因此，宽大的红脉气血一定是旺盛的。什么样的人会气血旺盛呢？首先是气血旺盛的正常人可以见于红脉，而病变的时候，多见于气血旺盛的实热症。当邪热亢盛，正气不衰，气盛血壅，脉管扩张，就可以见到红脉。另外，夏季阳气亢盛，气血向外，也可以见到红脉，所以红脉为夏季的平脉。红脉既可以见于气血旺盛的正常人，也可以见到病变的实热症。如何区别红脉到底是正常人还是实热症呢？正常气血旺盛的人，通常除了红脉之外，不会有硕脉的特征；而实热症除了有红脉特征之外，因为热邪鼓动血脉而运行加速，所以脉象一定含有硕脉的特征。因此，实热症应该见有红硕脉。所以红脉如果兼有硕脉，则是病变的实热症；如果不见硕脉，仅仅是红而有力，这就是气血旺盛的正常人，后为夏季的平脉。下面我们来学习按脉宽分类的另外一个脉象细脉。细脉的脉象特征是脉细如线，硬质明显。细脉的脉象特点是脉管狭小，手指下感觉往来如线，但按之不绝，硬质起落明显。我们还是用图来说明细脉的临床意义。正常的脉象，气血充足，寸关尺3部皆有脉，而且宽度适中。相比较而言，细脉的脉象脉细如线，说明细脉的气血不足，不能充盈脉道。所以细脉见于气虚、血虚或者是气血亏虚的虚症。虽然细脉见于气虚和血虚，但是由于细脉重点在于脉管不充而细，因此细脉与充盈脉道的阴血亏虚关系最为密切。另外，湿邪重浊连滞，脉道受湿邪的阻遏，气血运行不利，也可以导致细脉。所以细脉主要见于气血亏虚的虚症以及湿邪引起的病症。从上面可以看出，红脉和细脉是一对脉宽相反的脉象。红脉主实热症，而细脉主要是主虚症。红脉和细脉这一对脉象特征是相反的，但是它们的临床意义并不相反。这一对脉象不是纲领性的脉象。下面我们来学习按照脉的长度分类的一对脉象：长脉和短脉。首先我们来学习长脉。长脉的脉象特征是脉体较长，硬直超过寸关尺。
长脉的脉象特点是指脉搏的搏动范围较正常为长，超过寸关尺3步。我们用一个示意图来说明长脉的临床意义。正常的脉象，寸关尺3步均有脉，而长脉脉体较长，寸关尺超过了本位，说明脉管中气血旺盛。因此，长脉主要见于气血旺盛的正常人。如果脉长而柔和有力，视为强壮的表现。病变上，长脉可见于阳症、实症和热症，多因为阳亢、热盛以及痰火内蕴，使气血壅盛、脉管充实所致。如果长脉见于实热症，除了长脉之外，还必须有硕脉的特征。在生活中，如果遇见超过寸关尺本位的长脉，而脉象没有硕脉的特征，这种长脉通常见于气血旺盛的正常人。下面我们来学习按照脉的长度分类的另外一种脉象——短脉。短脉的脉象特征是脉体较短，硬直不及本位，长直显于寸关部，而在尺部多不显。我们还是用示意图来说明短脉的临床意义。正常的脉象，寸关尺3步均有脉。短脉有2种短，第一种短脉是指寸关有脉动，而尺脉没有脉动，而且寸关的脉动是短而无力的，这通常是属于气虚症。尺脉为肾脉，因此短而无力，常见于肾气亏虚、无力鼓动血行的病人。第二种短脉是短脉只见于关部，而且脉象短而有力，这通常是属于气郁。关脉为肝脉，因此短而有力，通常见于肝气郁结、脉气不能生长的病人。所以短脉主要与气病有关，通常短而有力为气郁，常见于肝气郁结；短而无力为气虚，常见于肾气亏虚。从上面可以看出，长脉和短脉是一对脉长相反的脉象。长脉主阳症、实症和热症，而短脉主气病。长脉和短脉这一对脉象的脉象特征是相反的，但是它们的临床意义并不相反。这一对脉象也不是干理性的脉象。以上是我们学习的红、细、长、短4个脉象的脉象特征和临床意义。本节课就上到这里。